售价将近2万的翻盖手机，你还记得哪一款吗？今天我们来维修一台三星 W2019进水不开机。这是去年售价最贵的一款翻盖手机。本以为它会是最后一款翻盖手机，但目前的手机厂商翻盖却是以折叠的方式重返市场。粉丝描述手机是因为不小心放到洗衣机里面洗了半个小时，找出来的时候已经是不开机了。里面有非常重要的客户资料，手机损坏了，非常着急，需要里面的资料，务必要我们尽快修复好来。当然，这台手机定位就是以商务为主，针对 BOSS 专用。里面的资料肯定不是一般的重要。我们把壳子拆下，里面的防水标已经变红了，壳子主板上还有明显的水迹。把主板拿出观察，这就是价值2万的手机主板，主板上还残留着未干的水迹。先把相头贴上保护贴，主板全面清理一遍，因为主板进水腐蚀的地方也不是太明显。我们先给主板用稳压电源测试，手机上电漏电200毫安，说明了主板内部存在了漏电。内部的芯片都采用了屏蔽罩遮挡起来。我们需要把全部罩子拆下，不拆下罩子根本看不到里面的腐蚀情况。但在拆罩子的时候，温度得控制得非常好，不然很容易把里面封胶的芯片吹爆。当然也可以采用钳子剪开，但非常影响美观，所以我们采用了封箱拆下。把全部屏蔽罩拆下，观察了主板有多处发霉腐蚀。接下来我们需要把腐蚀的芯片一个个拆下，清理干净，保持原吸点装回。如果没有腐蚀到的芯片，直接装回即可。能看到这里有一个小小的技巧，我们在吹 IC 的时候，轻轻用镊子摆动 IC 在摆动的时候快速夹起，这样的操作能保持原吸点的完整，直接装回减小了重新直吸的工作。处理好芯片内部腐蚀的 IC， 给主板用洗板水做一个全面的清洗。再次给主板上电测试，电流依然存在漏电200毫安。我们在电源发热周边加上烟雾，给主板上电 ，MFC 芯片上的烟雾慢慢融化了，更换上一颗好的 MFC 芯片。再次测试主板，主板恢复了正常。主板装回壳子上测试开机，主板的开机电流也正常开机了。那么主板修复完成，把主板屏蔽罩全部装回，清理壳子上的电解质。这个时候电池肯定是没电了，用稳压电源给电池激活。装回主板测试，手机开机，主板仍然是不开机的状态。给主板上电，主板又存在漏电20毫安。我们把显示屏座子抠下，电流恢复了正常，说明了显示屏存在了漏电的状态。显示屏的价格是非常昂贵的，我们只能继续修复显示屏吧。先给外屏加热，在加热的时候，显示屏上的水雾在小像头处清晰可见。我们需要用刀片加入酒精，从显示屏的四周边边慢慢滑动，从屏边上的缝隙加入薄薄的拆机片，轻轻拉动。4周走完，显示屏就可以轻松拆下了。拆下的显示屏里面还残留着水迹。把外屏拆下，屏上的电容电阻都已经发霉腐蚀了，希望显示屏没有损坏吧。接下来我们需要继续拆下螺丝，拆下内屏。用刀片从内屏两边的护架上撬开一个口，慢慢把显示屏护架拆下。拆下护架，果然小板上还有很多水迹。把连接排线拆下，里面都已经明显的发霉腐蚀了。继续内屏排线拆下，里面也是已经腐蚀了。把腐蚀的2根排线座子清理干净，刮出铜片接口上的电解质。把小板清理干净，装回已经处理好的2根排线。
外屏发霉的电容电阻清理干净，装回测试。显示屏恢复了正常，手机也正常开机进入了系统。这波显示屏操作又给粉丝省了几大千，把内外显示屏装回壳子。这款将近2万的翻盖手机就成功修复好了。在这个手机百开齐放的年代，三星手机已经慢慢退出了中国的市场，在中国的市场也很难看到三星的影子。这证明我们国内的品牌华为 OV 的崛起。据说这款土豪手机 W 系列所有的营收都捐给了中国的慈善机构，所以名为心系天下。